显得出息。去年的戏，我将这场戏送给他，并借此表达我的情意。所以你替他重新登台，你就成了他的替唱。是，所有的人都以为他的嗓子好，嗓音还更受尊敬。班主心知肚明，却也舍不得砸了戏班的活招牌。于是从那天起，我就一直躲在后面。若是如此，他便一辈子也没法离开。这对我来说，反而是件好事。那你为何还要杀了他？真的毁灭大哥啊！没有了。真的毁灭大哥。他只是故意在骗我，好让我可以一直为他替唱。我不甘心，我宁愿在台后做他的影子，他却背弃我爱上别人。他利用我，背叛我，还想要我继续为他替唱。不可能。所以你就在人物里写了，就是最后一次。只有他死。哦，原来你高级都气嘅㗎嘛，你真係啊！我以為有啲高級唔怕氣啊，你們高級氣嘅。有冇你？喂。啊？哦，你高級都氣啊，我掟嘅講嘅。我以為你高級唔怕氣，你高級都氣啊！你放高級做乜啊？啊？梗係氣啦！我以為你高級就唔氣啊。嗰陣片咁靚，邊度黐雞咗去？將班主也殺了。係咪？做出畏罪上吊的假戏。哦，帥帥，你用兩萬你。扬州之人，蠢笨如我，竟也没有人怀疑到。后来，你被翟院长收养，培养成了一名扬州首富。邂逅对你用情至深的